好，我们来进行第19章。好像有人在叫我们。以你我的功力，不可能有跟在我们身后。公子，你们等等我。啊，终于追上你们了。婷婷，你有什么急事吗？雪妹子正在带人攻打天山派，我一得到消息就快马加鞭来告诉你们了。那小妹是唐飞和唐冠男，已经去天山派投奔玄冥子了。太好了，咱们就一起去天山派吧，将唐飞父子和玄冥子一网打尽。你们先去，我先给剑圣前辈解完毒后就找你们。既然如此，我们先行一步喽，一路小心。好，哪里？天山派是不是？哦，终于到天山派了。我们就直接上山，不必急于一时。跑了一路，内力和体力都有些不足，恐怕上山还有一场大战。民间似乎有女子呼救，声音有点熟悉，我们快去看看。正有此意。美人，我可是想了好久，如今你终于落进我的手掌心啊！你不但好使，死就死了，牡丹花下死，做鬼也风流。嘿嘿嘿，美人，你这衣服也太不经事了。狗贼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你叫，反正不会有人来救你的。我费尽心思，选命是一台天上做什么，还不是为了你吗？住手！想动君儿，过我这关。好，打架，打架快转。你给我等着，下一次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下一次我绝不让你再跑掉。好，继续来。这个木帕，我就在这里。别怕，别怕，我保证，当你遇到危险的时候，我一定来救你的。不错，敌人人数众多，我们人单力薄，一旦势不可为，还是要及时撤退，退保有用之身。OK， 现在看一下哦，我觉得很多场景都没有过，英雄救美，我们至少再解一个。该不会打不他吧？你是在逗我吗？你看，我们可以进去了。真感觉我又被无视了。好，这边快转。混账，为什么还是打不过？我也不会原地踏步了。好了，先这样。好，再快一点，过了这条路就到太和居了。等等，有些不对。哪里不对？不错，确实是太安静了。因为我让其他人都离开了。二师兄，哼，看你还叫我一声师兄份上，从天上滚出去，别多管闲事。师兄，跟我回逍遥谷吧。你是不是没听懂我说的话？再不滚，我就杀了你。我当然听得懂，师兄，你刚刚说让其他人都离开了，一定是担心他们伤到我，对不对？啊，师兄，你就别装了，我知道你很在乎我的。跟我回逍遥谷，师父大师兄都很想你。有没有人说过你实在很烦人？有啊，但都是被坏人被我做完后说的。
师兄，你怎么知道？废话少说，想上天上救人，先过我这关再说。好吧，师兄，我明白了，不打败你，又如何能打败玄冥子呢？来吧，那你看看我的成长。打架，好，快转。好，打赢了。好，看一下银娘。师兄，对不起，我出手太重了。哼，不劳你费心。师兄，啊，这张，我支线你太多了，先进主线。OK， 我们先看一下，我先把我的装备全部拿回来。仗剑天涯，正邪随心。一气朝阳，然后奥义换一下。行罪。万紫千红见其方。香从天上来。好，走吧，继续先进行主线吧。啊，我刚刚跳过了，按错，我不能重来了，不能重来了，不好意思。啊，完蛋了啦！看起来是大家都来帮他的意思哦。好多人哦！啊啊啊！我怎么莫名其妙就要打六个人？三回。碧海长生，百战鼎盛。我怎么觉得今天还不错啦？刚刚前面剧情看到有点可惜。我怎么血太厚了吧？哇，攻击力这么高、啊！天下武学，气化大人。姐姐打你。对。这就是大侠的绝招。因为我现在已经收集到杨过，只是在想说要换谁。换虚竹吗？我说虚竹好像没必要上场了。你说不打就不打。等你很久了。
OK， 如果是多人混战的话，我一定打得赢的。好，这边快走吧。好，这边已经快转。好，打一下。啊！啊！我要选谁了？好了，我想一下，杨允吧，这和秋君。我也觉得大师兄比较好。好啦，就这样，管他了，随便了。啊，这人选何秀娟哦，哇，选错了。红剑知己之缘，强攻天山派。拜王关头，选准怒杀天山怎么和莫风报仇大仇。无名之道，损失大将，日后面对这种挑战更加艰难。OK， 好，支线之后再做吧。好了，那这一章到这边结束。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频道左上的图片按一下订阅，右下角的电话留个铃铛，记得打开。这种更新影片，你就想收到通知哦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朱凯，拜拜。